大家好，这里是安小言说电影。痛不可耐之际，出现一个拥有爱人全部记忆的陌生人，就好像是一颗能立刻止痛的阿司匹林，也许任谁都会立刻接受它，以拯救自己即将枯萎的生命。中情局特工死后，记忆被植入囚犯的身体中，将死者的爱和责任延续下去。今天给大家带来一部超炫的电影《超脑48小时》。比利时中情局驻伦敦特工，当天他正在执行任务，品牌店包里拿出一个装满现金的皮包，出门后就被一群神秘人盯上，躲进一辆公交车。他知道自己的手机被定位，在下车的时候悄无声息地把手机塞进其他乘客的口袋里，下车后驾驶一辆摩托扬长而去。中情局办事处，美国驻伦敦大使馆，在滑铁大桥发现了比利的踪迹，此时已经过去了20分钟，而他随身携带的黑色皮包已经消失。比利在街头拦下一辆出租车，一个女人记下车牌号，报告给神秘人。比利发现有人跟踪，借司机电话报告给大使馆，领导告诉他把那些人引到一个废旧的水泥厂，大使馆则会派人清理尾巴。殊不知神秘人已经入侵了司机的手机，截获这一消息后悄悄改变了导航路线。车行驶到偏僻之处，比利这才发现不对，此时已经来不及了，司机当场被打死，双方发生枪战，连开数枪后比利的子弹已经用完，纵使他身手不凡也抵不过对方人多，最后被生擒。大使馆的人在水泥厂未见任何人，紧急定位司机手机寻找比利，神秘人逼问他一个荷兰人的下落。比利咬紧牙关把所有的酷刑尝试一遍，就是不肯开口。当大使馆的人赶到时，比利早就没有了生命迹象，荷兰人的下落也彻底成了谜。大使馆找到一个专门研究人记忆的医生，医生在这项研究上投入了6年的时间，如今已经小有成就，事关国家安全，必须在48小时内提取比利的记忆，找到荷兰人的下落，否则必定会危及整个国家的安全。但是植入记忆需要一个合格的受体，在联邦监狱服刑的杰瑞成了医生的目标。此人大半生都在监狱中度过，他不懂得控制自己的情绪，做事毫无分寸，无法估计出自己的行为会带来哪些负面情绪。通俗点讲，杰瑞相当于一个白痴，在监狱里会经常制造命案，监狱长也拿他没办法。正好有人愿意接收他，当然非常乐意把这个麻烦精送出去。围栏里，杰瑞就像一头困兽，被锁在笼子里。大使馆的人不想浪费人力制服他，一针麻醉剂在杰瑞的身体上却没有起到任何作用。不得不说，这个家伙的身体超级棒。无奈只能又射出一针，杰瑞才晃晃悠悠地倒在地上。杰瑞被带到多福空军基地，医生已经在这里等候多时，被绑在床上，他完全不知道自己即将面临什么。而神秘人米勒作为前德国特种部队成员，更是个反政府分子，他认为政府就是世界最强大的犯罪组织。米勒的目的不只是推翻西班牙政府，他的目标是颠覆全世界，建造一个全新的制度体系。另一边的手术室里，比利在仪器的辅助下，脑细胞还在保持活跃，而成为受体的杰瑞小时候脑部受过严重的伤害，他的额叶还保持着尚未开发的状态，这样的几率只有1/1000000。医生将复制比利的记忆植入杰瑞的脑中，目前为止这是第一次用活人做实验，能否成功还不得而知。手术中，杰瑞的大脑显示出2处出血点，医生建议停止手术保证他的生命安全，领导却不顾他的死活坚持手术，不惜舍弃一个人的生命也要获得荷兰人的下落。而奇迹真的出现了，不久后杰瑞的各项生命体征恢复正常，隔天杰瑞醒了过来，头痛欲裂，要求医生给他用止疼药，领导却再次阻拦，着急逼问荷兰人的下落。原来这个荷兰人是个程序员，无意间在黑网里发现一个漏洞，因此掌握了整个美国军队指挥系统，他不只可以向任何地方发射导弹，还可以取消已经生效的命令。这个消息被披露，各方势力都想找到他，事情已经超出了自己的掌控范围，因此只能和比利合作，把漏洞卖给中情局，条件就是得到政府的庇护、永久护照和1000万美金。此时的美国就像被人卡住脖子的老虎，中情局接到命令除掉荷兰人，比利却觉得他是个人才，如果正确使用会为国家带来利益，因此他被比利藏到了谁都不知道的安全屋。在领导气急败坏的嘶吼中，杰瑞的脑中闪过比利的记忆片段，只是他没有说出实情，医生宣布研究失败，多言还有何用。领导决定把杰瑞丢回监狱，押送的路上杰瑞偷袭押运人员发生车祸，车上的2人当场没了呼吸，杰瑞早有准备，没有受到任何伤害，将对方车辆的尸体转移到车内，伪造成自己已经死亡的假象，一把火点燃了汽车，就此摆脱中情局的控制。他先来到快餐店吃了顿霸王餐，又在小流氓那里抢劫了一辆面包车，暴力手段比流氓还流氓，多年的监禁如今重获自由，非常嚣张，开车行驶在路上，音乐声震耳欲聋，突然他的脑袋开始剧痛，脑中再次闪烁比利的记忆片段与老婆孩子的日常生活，包括家里的门的密码，片段里的一大笔钱成了重点，
根据画面来到比利家，熟练的输入密码进屋，首先控制住比利老婆凯文，看着他惊慌失措的眼神，杰瑞的心里升起一股心疼，不由自主的想伸手触碰他，却遭到躲避。凯文趁其不备，将无声报警电话打到了中情局，中情局的电话回拨回来，杰瑞清楚地说出对方的名字。此时他已然成了另一个比利，他没有伤害比利的家人，拿了些值钱的东西离开了。而荷兰人久等不见比利和他联系，冒险打电话到比利家，却得知他已经死了的消息。荷兰人彻底慌神了，他失去了最后的倚仗，现在急需要找到一个可以依靠的组织。米勒通过视频联系到他，荷兰人清楚米勒就是个疯子，得到漏洞后会干些丧心病狂的事。不管米勒怎么威逼利诱，他还是理智的拒绝。然而两方势力的围捕让他每天活在恐惧中，无奈只能选择向俄罗斯政府伸出双手。俄方对他的话持有怀疑态度，决定调查清楚再做打算。中情局根据凯文的描述，确定杰瑞拥有比利的记忆。验尸报告显示，死去的三人里没有杰瑞。此时的领导后悔想撞墙，却无计可施。杰瑞在变卖比利家的东西时，唯独留下了比利女儿常用的梳子。他的行为举止和口味已经和比利如出一辙。经过路边的书摊时，猛然回想起钱就藏在图书馆，来到图书馆一通乱翻，一排排书架让他眼花缭乱，根本记不清具体位置。没办法，只好登录比利的账号查询线索。而领导很快就根据登录位置锁定杰瑞。中情局的人赶到图书馆的时候，杰瑞早已经离开。在他使用过的电脑上查到他想去找医生，领导立刻联系医生，不要挂断电话，想办法稳住杰瑞。他们会定位医生的手机锁定位置。果然，杰瑞受不了头痛的折磨，来找医生拿药。医生这才知道原来实验已经成功，并带着杰瑞来到药店，吃下两片止疼药后，他告诉医生现在脑子里非常凌乱。杰瑞打算离开，医生告诉他比利的记忆只能存储48小时，如果不接受延续，他会变回之前的白痴。杰瑞现在满脑子都是那袋钱，没有理会医生的话。没想到刚出店门就被中情局的人拦截，杰瑞在反抗中踹断其中一人的腿后被制服。领导答应拿包钱归杰瑞，但他需要带着中情局的人寻找荷兰人。米勒这边早就已经侵入了中情局的系统，他们所有的行动都掌握在他的手中。女下手已经躲在暗处目睹杰瑞被带走，米勒自然会有所行动。他把机场的小伙子劈成荷兰人的样子，植入到中情局的监控系统。领导当即决定把杰瑞送回去，自己带人直奔机场。但他们火急火燎赶到时，才发现自己上当了。杰瑞的车被米勒的人拦截在大桥上，随行的两人当即被打死。米勒为了拦截中情局救兵，将大桥切断分离。杰瑞见势不妙，开车直接冲了下去，连人带车沉入河底，只能用尽全力逃出汽车，大腿不慎被划伤。领导这边十分懊恼，每天上一当，当当不一样，本不想承认自己笨，奈何观众盯得紧。而荷兰人和俄国的交易消息更让他头痛，只能严防死守俄方的大使馆，出入人员必须接受检查。此时他才知道自己的程序被黑，将密码和防火墙全部更换成军用频道。杰瑞逃出来后不知道该去哪儿，天下之大，只有比利的家能让他感觉到亲切。躲在地下室里独自处理伤口，却被凯文发现。杰瑞把孩子的梳子丢给他，并讲述了比利记忆植入的事。对于凯文来说，这样的事太过荒唐，并不相信。直到杰瑞说出他们生活的小细节，包括孩子的饮食爱好等，凯文泪流满面。他无法驱赶一个身体里装着丈夫灵魂的人。杰瑞告诉他，比利不会伤害你，自己也是。因此，凯文决定让他在地下室休息一晚。隔天，他和比利女儿相处愉快，看着眼前的小丫头，眼里流露出父爱。比利的记忆让他成为一个正常人，懂得辨别是非，体验到了家的温暖。这个不是比利又是比利的男人，让凯文时常回想起以往的快乐时光，慢慢的不再恐惧他，允许杰瑞在家里住。当他看到杯子上伦敦大学的标志，终于想起来钱和荷兰人藏在哪里。临走时，他对凯文说，我们家很快就会有很多钱。这句话足以可以看出他已经把凯文母女视为家人。就在他走后不久，米勒的手下绑架了凯文和孩子，杰瑞也在大学书架后面找到了那包钱，正准备离开就被米勒拦截控制。荷兰人这边久久等不到俄国的回应，只能在美国的军舰上发射一枚导弹证明自己的能力。美方发现不对后却无能为力，最基本的关闭系统都无法做到。还好荷兰人控制导弹在上空自爆，才没有造成严重后果。俄国领事馆的人看了荷兰人的价值，却没有打算按照他开出的条件交易，而是派一个精锐小队活捉他，螳螂捕蝉，黄雀在后。俄方的所有行动都在中情局和米勒的监视之中，米勒更是做了两手准备，用凯文母女的性命逼杰瑞提前找到荷兰人。杰瑞也别无选择，只能妥协。三方势力同时靠近荷兰人的住处，一场恶战就此拉开帷幕。现场一片混乱，枪声不断响起，子弹乱飞。米勒见势不妙，命令手下坚守，自己得退到安全地带。
坐等杰瑞带回荷兰人。没想到杰瑞把米勒的人骗到一间实验室，利用硝酸和酒精制造了一场巨大的爆炸。就在荷兰人准备跑路的时候，杰瑞赶到，告诉他比利已死，但是交易继续，那边钱和护照全部交给荷兰人，并命令他重新设置漏洞。在爆炸中，米勒的女手下逃过一劫，找到他们，一枪撂倒杰瑞，抢走 U 盘后又枪杀了荷兰人。立此大功，他急于和米勒汇报，却没想到杰瑞只是受伤并没有死。女手下被杰瑞偷袭倒地，无数棍棒砸向他，很快他脑袋就像掉地的西瓜。杰瑞抢回 U 盘，心心念念的巨款他没有带走。不知道什么时候开始，在他的心里，凯文母女的命胜过一切。通过女手下的手机联系上米勒，用 U 盘换两人的平安。领导赶到的时候，屋里除了死尸别无其他，还真是吃屎都赶不上热乎的，只能根据现场民警提供的线索一路追赶。通过车上的无线电向杰瑞喊话，领导告诉他，在全世界和平的基础上，凯文母女的命不值一提。虽然杰瑞只有半吊子脑袋，也明白事情的严重性，但是在他的心里，他们就是自己的全世界。机场内，杰瑞成功的救回凯文母女，米勒回到飞机上也迫不及待地发射一枚导弹，落地正是此处。领导得知后大骂杰瑞是毁灭世界的罪人，而杰瑞却很淡定地告诉他别慌，小场面。原来荷兰人修改漏洞的时候设定，不管谁发射导弹都会转个圈返回在操控者身边爆炸。米勒自认为颠覆世界的武器成了自己的催命符。最后在领导和医生的操作下，比利的记忆被永久封存在杰瑞的脑袋里，接替比利回到中情局工作。至于老婆孩子怎么安排，就是他们自己的事了。电影呢到这里就结束了。超脑48小时这部电影结尾处颇为暧昧，并没有明确表示女主是因为共同的记忆而完全接纳了杰瑞并对他坠入爱河，或因为是处于感激，他是一个拼死护救母女的好人，还是两者兼而有之。三人是否组成新家庭，答案在观众的自己判断中，一切皆有可能，简单而又意味深长。好了，今天解说到这里，我们下期再见。